的这个女孩子啊，你所做的一切，听完以后我都愤愤不平。一个大学生22岁的女孩，连个感恩心都没有，还在这里把所有的不满和不是自己的错全部归到她父母身上，场上父母的痛苦，我看到你无动于衷，你是在自己骗自己，把这个男友撇开不说，所有的决定这都是你自己去做的，你不会去分析问题吗？最后买单的全是你的老父母，但是为了挽救自己的孩子，希望你能清醒过来，他还是没有怪你，也就是觉得帮你把这个债还了，我现在想劝你的父母，不该还了，你该为你自己所有的行为去买单。你现在是22岁了，今天你在这里振振有词，你把所有的不是推向给他，不是这样的。看看场上这一对可怜的父母，也许你能静下来想一想，我所做的真的是盲目的追求爱吗？我了解对方吗？你现在是读书的年龄，一个大学生把学业都给荒废，你投入到那种所谓的赚钱呐、去投资啊、去做生意，竟然还让你的父母，你还把他们拉到里面去，你的父母为你付出的真的是太多太多。我希望通过今天的条件，你该清醒了。我想对这个女儿说几句，我的感觉就是你做的很多事情，让你的父母付出的那么大的代价，比如说去追踪你，付出那么大的代价，觉得话就是你在潜意识里面，其实你在变相的去惩罚他们，实际上当然也是在惩罚你自己。那我不知道你在你成长过程当中，你跟你的父母之间是怎么样相处的？他们一直也不在我身边呀，1岁左右就把我送到了外公外婆家吧，后来一直到高中毕业。你们的关系怎么样呢？我觉得他们对我也挺好，但是之间的交流的方式也不知道怎么去跟他们交流。你很希望他们能够站在你那一边，去尊重你，去理解你，是吧？但是他们只是这样一棍子就把这个东西打死了。你的家人也好，包括他们也好，都站在你的这个对立面，让你感觉很难受。所以呢，我感觉到就是你找的这个男朋友，他的所有的方向方式跟你的父母可能都是反向的。也就是说，当我的父母对我关系不是处得特别好的时候，他们指的是向东的方向，但是我们就是向西。所以你发现了没有，你就恰恰在选择一条跟你父母对抗的道路，而这条路它不是一个真正让你独立的、让你有自我的一条道路，它并不能够让你真正的成熟起来。所以一个人要想有自己独立的东西，你得找到一条自己的路，不管是你现在的学业还是你将来的事业。希望你们呢能够各自去反思一下，然后把家庭这个损失，我们能不能把它降到最低呢？心理老师朱永卓从专业角度分析了小杨种种异常行为背后的心理成因，他认为很有可能是从小不在父母身边，缺乏与父母之间的情感链接，小杨对父母才会如此疏离，甚至还产生逆反心理，也因此在男友的问题上才会表现得如此飞蛾扑火，不计后果。听着朱永卓老师的分析，父亲杨先生觉得女儿表述不实。我这个孩子说句心里话，我也是把他看在心里，比较穷，以前他是要什么我就尽量满足他，我那个生活费都是最少的就是1000-2000，都是在他身上我们都是每天基本上都要视频的。杨先生解释，早年他和妻子忙于生计，确实疏于对女儿的照顾，但他们对女儿的爱却一分不少。杨先生认为女儿呈现出来的状态与他们做父母的无关，可是观察员武运却不得不指出一个事实，那就是杨先生和妻子确实在对女儿的教育方面有做得不到位的地方。杨先生，你知道吗？你真的没有教会女儿怎么样去辨别这个世界，怎么样去与人相处，你太缺乏这方面的引导和一些引领了。在女儿的成长过程当中，我估计您可能只关心她的生活，关心她的学习，你恐怕对于她的内心世界、精神成长没有真正的走进
企及和陪伴吧。到现在我都对他不了解。对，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缺失。在这个家，我分明感觉到了小杨他是孤单的，他是匮乏的。你以为一个月给他1000多块钱就是富养了吗？不，你在穷养女儿，以至于女儿在外面得到一些关心、温暖、心疼，给他画一些饼，他就可以跟别人走。所以杨先生，你们做父母的要反思自己，在给予女儿爱的陪伴和教育当中，你们缺失了什么。其次，作为父母，在女儿遇人不淑甚至有可能走入歧途的时候，你们就更要注意方式方法，用这种简单粗暴的打骂羞辱只会把女儿推远。这样在亲戚朋友面前你当众去斥责她，甚至贬损她、挖苦她，让她根本在那个地方有个地方她都想钻下去，而你呢粗暴地制止她、干预她。我想说，你如此地打击了她的自尊心，让她在众人面前没有了隐私、没有了尊严，她只想逃。这就是为什么你抓不住女儿，她永远和你在猫抓老鼠的这个路上去一路狂奔，远离你们。我想说，父母亲在这个阶段，在女儿遇到了一些困难、坎坷、挫折的时候，真的不要去用一些过度激烈的言语去打骂她、抛弃她。所以孩子这一方和父母这一方都要做一些调整，重新找到正确的认知，回归到这个其实双方都彼此爱着对方的大家庭当中来。武运老师认为杨先生对女儿的爱毋庸置疑，但杨先生在教育女儿的过程中没有注意方式方法。不过调解员胡建云认为，要想让小杨回归正途，还是得靠小杨自身的转变。